欧啦，大家好，我是 Echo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Echo 在西班牙。今天呢，准备做一道西班牙的特色，就是白雅，我们华人翻译成海鲜饭。其实在这边呢，我查过这个词的含义哈，其实就是一种烩饭哈，叫烩饭。然后呢，有这种不怎么带汤的，还有那种带汤的啊，就是有两款吧，算是带汤的，有点像捞饭一样。我之前做过龙虾捞饭啊，就是多放汤。然后呢，今天呢，它这个还有很多种哈，有这个专门是肉的哈，做肉的，就是有鸡腿啊、鸡翅啊，加上兔子肉啊哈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海鲜的，放虾呀，各种大虾呀，然后各种海物啊这种哈。然后呢，我今天做一个混合的哈，混合款的，确实也有混合款的哈。然后我今天正好，但是虾我今天忘了哈，忘了就忘了吧，就这样吧。然后介绍一下我的荤料哈，荤料，这个是鸡翅哈，鸡翅根儿。我上次吃鸡翅的时候剩的几个鸡翅根儿，冻在那儿一直没吃，正好把它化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那个切的鳕鱼哈，巴嘎烙，切了一点鳕鱼碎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这个小蜜豆，就是这个哈，lula 这个东西。我在超市买的现成的，就不需要我回来怎么处理了啊，清洗一下就 OK 了，它都给你嘴呀什么的弄干净了哈。然后呢，切的这种块儿哈，它这个好像都是头，感觉哈，都是也有这小尾巴这儿呢，可以稍微切一刀哈。我这个还没来得及处理，一会儿稍微把它处理一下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海虹哈，海虹。然后蔬菜呢，蔬菜是这样哈，我那个大多数都已经把它切好了，处理好了，还剩一点点，就给大家看一下样子啊。这个是鳕鱼哈，巴嘎烙，切那些已经够了，就这个东西啊，这个鳕鱼，这个也是我买的盒装的啊，盒装正好特价那天，价格很优惠。最近买了嘎多纳呀，或者是这个阿拉干宝啊，家乐福啊，这些超市都在打折哈。虽然这个 CPI 涨得挺疯狂，但是超市最近打折打得也挺疯狂哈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蘑菇哈，准备了一些蘑菇。这个蘑菇你可以准备很多款哈，你准备那种大片的凤尾菇也可以，准备香菇也可以，准备它这边西班牙这边的这种灰色的蘑菇，还有白蘑菇都可以，随便哈。我现在家里只有这个蘑菇哈，我就用的这个蘑菇。然后呢，红青椒是应该必备的哈，然后这个青椒，这个橘黄色的和绿色青椒，如果你有就放一些，没有就算了也没关系。然后呢，灵魂人物还有就是说这个西红柿哈，西红柿要买这种红色款的哈，不要买那个拌沙拉用的那种就不行哈，要有酸甜口，然后再加上它的颜色非常好。然后你划一个十字刀，搁放热水烫一下，然后皮就去掉了，然后切成碎哈，看这是我切成碎的。已经切好这个碎了，然后这还有洋葱哈，洋葱这儿呢，洋葱我都切了哈，切了一个洋葱，洋葱也是灵魂人物哈，一定要多放一些。然后呢，再有就是这边的西葫芦哈，我买的这个西葫芦这边有那种深色款，还有一种浅色的哈，国内我那时候经常吃的是浅色的，这边有深色我就买这种你就切成片儿。然后所有的材料啊，这些材料都要煎熟啊，搁油、橄榄油给它煸熟了。然后呢，再有就是大米哈，大米，我这次用的是一款圆粒的哈，这个米西班牙这儿有这个长粒的、圆粒的都可以啊，我就用的这种普通超市买的普通的这个米啊。然后还有一个这个灵魂哈，这个海鲜饭的灵魂，等我把它拿出来哈。还有补充一下啊，就是这个豆角哈，西班牙这边就是这种豆角，我就最不爱吃这种豆角啊，扁扁的，然后我平时很少吃。但是这个菜呢，我看很多海鲜饭哈，不管是肉的还是这个海鲜的这种，都要放这个豆角。当然你不喜欢吃也可以不放哈，搁了这个汤汁儿之后，这个豆角就变好吃了，否则的话我实在是不爱吃。然后这些菜哈，菜样我放的这些菜，你有其他的菜样也是可以放的，比如芦笋呀什么的，但我现在家里没有，就是你都可以放哈，很多种款式都能放。
这个呢就是做白鸭的灵魂啊，现成品啊，直接买这种汤汁料，超市就有卖的哈。然后这个我买的是买了 Garona 的，他家自己的哈牌子，他这个有其他的牌子应该也是，他家的性价比最高哈，而且我很喜欢吃他家这个味道哈，有的味道是不一样的，还是有区别的。然后这个呢是 Galiney， 就是放肉的哈，这里面是放肉的，这个就是海鲜款的哈，做海鲜的。然后呢，我今天打算用这个 Galiney 的，我之前一直做的都是用的海鲜的这种哈，Marisco 的这种哈，今天换一样用这个。做海鲜饭呢是有专门的海鲜饭的锅的哈，然后呢我是没有买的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买了这样一个铸铁锅，我刚来西班牙的时候，正好呢去奥特莱斯，然后这个锅就是法国那 Style 那个锅打折，我买的非常便宜哈，非常划算。好，我印象里好像不到100欧元哈，这在国内的话大概这个是32厘米的哈，口径已经足够大了。然后国内的话大概得多少钱了不清楚哈，反正肯定比我买的要贵哈。然后呢我就没有再去买那种海鲜饭，做海鲜饭白雅专门的那个锅哈，那个就是平底锅，里面不粘的涂层也挺薄的，其实不贵哈，价格不贵，但我觉得没有必要了。然后我家人口也不多，就3口人啊，平时这个锅就足够我们一家3口吃都吃不完哈，做完这一次，所以就用这个锅了。我呢同时开了2个锅哈，这个呢是把圆葱和这个豆角下去了，这不小心下来点西红柿啊，西红柿可以晚点下没关系。然后这个鸡翅呢要把它两面煎黄啊，煎好煎熟，然后先放在一边，不用着急。这个所有的蔬菜都需要把它那个炒透了哈，炒的没有汁水了哈，这样才行。然后呢，来西班牙呢，我建议你都要用这个橄榄油哈，因为对于这个胃病患者呀是非常有好处的哈，这个橄榄油，而且要用特级初榨啊。虽然现在涨价了，但是总的来说也还好，能接受啊。鸡翅呢，我给它煸好了哈，两面煎黄，然后呢就放在那儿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呢，蔬菜呢就是要一点一点下哈。一点一点下，然后呢，我先下的是圆葱嘛，圆葱和那个豆角，把它炒好，炒差不多了，然后就下西葫芦大片一点点把它煸熟了哈。然后呢，最后下的是这种那个青椒哈，红椒、黄椒、青椒，然后呢还有蘑菇在一起下的。最后呢，把西红柿放进去哈。西红柿呢，你其实可以留一点出来，我刚才忘了哈，一着急把所有西红柿都放进去了。然后呢，要放油哈，油要放够哈，这个一定要油少了的话，这个是不好吃的，尤其有这样的蘑菇什么的。然后呢，就这样炒，一直把它炒的，这个菜呀都水分都失掉了哈，就炒蔫蔫的了。如果多了的话，那你就盛出来点，放在边上。明天吃哈，我估计我今天又炒多了，炒多了就拿出来点啊，要不然真的吃不完。一直要把这个菜都炒蔫了，然后最后呢还要把大米放进去，放到这锅里跟着一起炒啊，要炒一会儿，炒一会儿之后再添汤。我现在把这个蔬菜接着炒啊，要把它炒到没有什么汁水了才行啊，都炒得蔫蔫的了才可以。这个菜啊我又炒多了这次，所以呢我就在旁边盛出来一小碗啊，然后这个呢还正在加着热啊。这时候可以炒大米啊，这个大米是不需要洗的啊，直接往里倒。因为我之前也是看过这个做这个视频的，我是一个比较传统的啊，一个老人家，西班牙老人家做这个海鲜饭，海鲜饭起源地是瓦伦西亚那边哈。然后呢，我之前看过一视频，他就是不洗这个米啊，不洗这个大米，直接往里放。这个我也就现在做这个海鲜饭，我也不用这个不洗大米哈，直接拿这个炒，要炒大概1分钟吧，1分钟到2分钟。炒大米的时候呢，我就把这个鳕鱼还有这个小墨斗鱼，我就把它一起放进去，一起炒一下哈，稍微炒一下，然后一会儿就可以加那个汤料了哈。然后呢，米呀炒的差不多了，
就可以把这个鸡腿啊，鸡翅哈放在里面，肉就摆在里面，然后这个海鲜我都已经放在里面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加这个汤料了哈。要把这一整盒全都放进去哈，你不放进去其实也浪费了，你这个干什么用啊？所以呢，而且这个确实有大米，它需要吸收这个汤汁的哈。然后那个海鲜饭呢，就是改成小火了哈，你不能太大的火，太大的火也会糊底的。稍微要动一下的哈，不要让它糊了。现在呢，我开的是中档的火，开到6档上了，就因为刚加进去嘛，这个海鲜汁还是凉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汤汁还是凉的哈，然后呢，就稍微看着它点啊，一点点，等火大了的时候就关小一点的火啊，一点点把这个汁靠干就可以了。对了，还有一个就是白鸭的这个，我买这种干粉啊，也是可以做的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个调料里面最灵魂的、最关键的东西就是藏红花哈。这个我们叫藏红花，这边好像叫西红花，它的产地是在斗来朵那边是最好的西红花。当然，世界上最好的西红花应该是产自伊朗那边。然后反正这边这个也很不错哈，我呢还加一袋这样的干粉啊，觉得会味道更好一些。我买的都是马拉嘎多纳的哈，马拉嘎多纳他家的。我吃过那个女人头的那个牌子的哈，我们最后都觉得还是他家的好吃，就这个马拉嘎多纳家的好吃哈。然后就放一包这个。海红我还没有放哈，一会儿呢这个开锅了嘛，然后改小火之后呢，快熟的时候，基本上差不多快好的时候，把它往里一放哈。当时就是还有汤汁的时候，把这个海红往里一放，然后呢，它熟的很快嘛，时间长了其实并不好吃了，就是一会儿它就熟了，跟着一起出锅就 OK 了。做的时候还是要用铲子翻一下底儿的哈，防止它糊锅。因为，我这个反正因为是铸铁锅嘛，肯定是会多少有一点的。然后呢，要轻轻的翻一下的哈。如果是那种不粘锅呢，会稍微好一些。但是呢，也是，火如果不那么均匀的话啊，然后呢，稍微要动一动这个底，省着它粘锅。然后现在这已经开了，我就转成中小火了，让它慢慢炖啊，一点一点的。然后让那个大米做成半生不熟的哈，我是很喜欢吃这种的，有的人不喜欢啊。我最初的时候来了，可能刚吃的时候有点不太适应，但是后来我发现真的是半生不熟的才最好吃，那个大米那个状态被汤汁浸透了哈，那个状态是最好吃的，熟了反倒不好吃了。当然了，这看你自己的口感哈，自己喜欢，想做熟了呢，你就多加热一会儿哈，把它弄熟。如果你不想吃熟的，那就少加热一会儿哈。这个就是半熟的时候，大点火，然后汤挥发掉，米还没有熟就 OK 了。这个海鲜饭呢已经好了，因为我家小哥呢喜欢带汤的，所以说呢我就没有把这个汤全都靠干。如果你用这种大的平口的不粘锅的话呢，就是不会太糊底哈。我这种就是说这个铸铁锅嘛，有一点怕它糊底，始终我就要动一动它这个底儿哈。然后呢，我家小哥要喜欢带汤的，我就把它保留一些汤哈。然后这个是半生不熟的。我的海鲜饭做好啦，今天要吃海鲜饭，把海鲜饭你学会了吗？我们下期再见，Adios。